天共落水可以说是客家传统歌谣当中最广为大家熟知的客家歌，所以呢，音乐市场上传统的、流行的、爵士的、混搭风的、跨界的、变奏曲式的各种版本全部都有啦，连取名天空落水或天宫落水，华语版、客语版让人摸不着头绪。阿妹哦哟，天共落水全曲是四四拍十二小节上下两乐段形成的歌谣曲风客家歌，第一乐段则由前三小节与后三小节谱成一个上乐段，第二乐段则由前两小节与强调强切分的后四小节构成下半乐段。每日为天共落水的曲调与歌词几乎人人都能朗朗上口，像牛曼琼就牛曼琼改惯性歌唱法或流行歌曲风式的歌唱法，在这首混声无伴奏的天共落水独唱式或齐唱式的主旋律，黑魔法图冲出哈岗音乐天之命靠天吃饭的乐观情怀的。蔡玉山老师以混声四部无伴奏的编曲手法来呈现这首红透半天的客家歌，从乐谱的结构上来看，看来简单，不过呢，动又跳斩了。首先，指挥必须让团员的节奏感和声部音高稳定性达到一定的可靠度，再来处理主旋律在不同声部进来时，如何让主属之间达到如池塘中的荷花或睡莲，悠游于鱼戏莲叶东、鱼戏莲叶西之间。全曲分成五个乐段，第一乐段是第三小节到第十四小节，第十五小节到二十六小节为第二乐段。这两乐段是全曲的第一部分，唱好第一部分奠定了全曲的编曲样态。第三乐段是从第二十七小节到第三十二小节，这六小节的功能是全曲的插入乐句，犹如人声器乐化的间奏乐句，可视为全曲最有生命力的乐段。构词读南亚南，胸怀对送南亚南。好了，道尽了男女追寻心灵契合，胸怀凑成双成对的不容易，莫忘贵啦。第四乐段是第三十三小节到第四十四小节，第四十五小节到第五十六小节为第五乐段。第四乐段和第五乐段则是全曲的第三部分。所以呢，指挥在处理这首无伴奏的《天共落水》，心中要有意大利式序曲快慢快 ABA 三段体中的感觉，其中第二部分的 B 段缓慢持续沉重的怨念，特别重要啦，就会安用。